好，呼吁大家还是要珍惜生命。在新北市教育局有一位30岁的专员，早上的时候没有异状，但是午休过后，他突然跑到办公室后方的板桥车站，从6楼高的观景台跳下去。事发当时刚好正是中午的时候，很多路人外出要吃午饭，听到这巨大的声响，大家吓坏了。清洁人员忙着洒水，将地上的血迹冲散，而男子的鞋子也还遗留现场。正值中午午休时间，新北市教育局一名蔡姓男科员跑到板桥车站6楼高的逃生梯顶楼观景台，一跃而下，结束生命。1:30左右啦，我听讲一个嘣尔。回想起来还余悸犹存，因为面对县民大道人来人往，许多民众中午吃饭经过全都吓坏了。而事发地点距离蔡姓科员效力的新北市政府不到200公尺，也让同事感到相当错愕。没有办法，不是一般可以行走的地方。工作人员表示，平常逃生梯高楼以上禁止进入，不晓得人是何时跑到顶楼轻生。而送医后，蔡姓专员意识模糊，多处开放性骨折。现在教育局也联系家属前往医院了解原因。